接下来将进入 X 确认环节。我怎么有点娇羞呢？你今天这个笑，有点演了。你起来了是吗？你管我是不是？我怎么觉得他的笑容有点不对？一个喝水。我们的水杯今天有什么魔力？里面有水吗？我想问。我们去大办公室搜一搜。好的，走吧。大办公室有什么呢？我觉得副导演的地方应该搜一搜，对他那个地方比较关键。对。朋友们，找到东西了。啊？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啊？哦，这个是我们那个黑色人设卡上面的卡片。这是我刚才从他办公室拿的给大家的人设角色卡，说明已经有人提前知道了我们每个人的人设卡，他把上面的那个标签都给抽出来了。哦。他为什么要抽这个？看那个所有的字吗？哎，他说这些小把柄不足以威胁这6个人。这些小把柄指的是什么呢？是我们间接性害死自己朋友的事情吗？他说只那些几个人设试探，不过其中那个害死了朋友的人倒是被我死死拿捏住了。他知道有一个人不是间接杀死的。对他只知道一个人嘛。所以他要写这些角色卡来试探别人，对，试探他们还会不会兜出来什么更大的把柄。对，没错。所以其实间接性害死朋友这件事儿，他都应该不知道，他只知道一个害死朋友的事儿。对，因为我们都杀过人，这个杀手看过这个东西就以为老板说的是他，所以就把他给干了嘛。因为我们每个人都讲了自己害死朋友的经历，但是这个老板认为谁是真的害死这个朋友，这个点是最重要的。他要写这些角色卡来试探别人。对，这个杀手看过这个东西就以为老板说的是他。啊，老板给的有一张是夺命鬼，老板一定是认定那个人他是害死人的。有道理。对，所以现在重要的就是得把你们4个人到底是什么身份给搞出来嘛。内鬼和画皮鬼不用管了，是他们俩确定了。所以呢，我们就在花心鬼、胆小鬼、伥鬼、夺命鬼里面选。哎，所以现在有可能是花心鬼的是我们2个是吗？对，我们俩没有花心。那你们觉得我们2个是谁更像花心鬼？你更像花心。185八块腹肌，190的资源学长，还有个187的粘人弟弟，找的都还挺高，主要。他也有啊，他送了2个人拖鞋啊。科班出身，给我送了很多水晶鞋。这双水晶鞋我天天穿。他是2个人，我可是6个人哦。但是其他你不是说你是什么资源上来往吗？他是功利性来往。对啊，可是我是用每次。好，你是花心鬼。他是不是伥鬼？帮着别人作恶，就自己下去也得把别人拉下去。还有什么鬼？胆小鬼他自己连面都不敢露，你起码你还露面了。可以啊，可以啊。那还有什么？夺命鬼。他夺2条命。不一定夺命鬼就是真的鬼是吧？暂停。
初步只能这么猜了，只能这么盘。对，继续搜呗。哎，来看这电脑。来咋了？请看，哎呦，微信行政汇报群。红毯区布置完成，女洗手间锁门开始清扫工作。哦，这都是时间线是吧？对，哎，有个单间就有人，就是你在里边。我拉肚子了。哦，我被洗清嫌疑了。等等，只能证明他才能拉屎而已。对，下面那条，他说今天有人约他去废弃库房见面，有超级大瓜要当面说，他应该去赴约了吧？有人约他。就是那个10点多打电话的，我们一会儿可以给他打个电话试试看吗？10点04分有一个未知号码，呼入30秒。哦，那个通话记录，给他。谁知道百亿导演今天上班时间这更早了。哦。4月22日9点。老规矩，这人是信息情报员啊。哦，是八卦中心吧？这个是。今天有活动，昨天我帮老板在同城上啊。6人份人设卡一直保存在他的办公室，没有人看过。戏份开始前他才会进来。哦，他只是给我们试戏用的人设卡。对。如果我20分钟后去偷偷看一眼的话 ，OK， 10点前都没人，很安全。他的办公室门就在。这个人是凶手。哦，这个人是凶手。这个是对。早日退休。刚才那个小号是谁？找你聊了什么？188.88。早日退休是谁啊？早日退休。那所以这个聊天记录里边说明了什么呢？说明了凶手去打听了，说明了凶手的前置动机是怎么产生的。对。OK。那个作案时间是几？11点25。11点整到11点25。现在我们还没有破解他的杀人手法吗？我们再去案发现场再搂一圈。我也觉得。走。作祟心虚了吧？我打喷嚏就是心虚。你现在有点过分的攻击我。来吧，得好好搜一搜了。哎，这不是强光吗？强光的东西，刚才那个谁，那个赫有名找到一个那个电口。哎，来吧，兄弟们。啥？不可开胶，透明胶水超强粘性，接触水25分钟左右失去粘性。这里还有一个。45分钟可完成冷冻，冷冻好后冰块20分钟可完全融化。就是冰块拿出来那一刻，放在胶水那儿，这个胶水可以完全脱胶，东西就可以垂下来或者砸下来或者怎么样。对，在我们见导演之前，他已经布置好了这个冰块还有这个胶什么玩意儿的，然后他只要把导演约到这儿，给他闪约。如果说那个强光是手电筒的话，那不也得有人按它吗？对啊，人的一定是得在的，所以这个机关一定要制造他不在场的一个状态。对。哎，等一下，这个水怎么变黑了？因为地上很脏，水遇到脏的不就黑了吗？不是，这个黑的不正常吧？这像墨水一样。哎，我找到了，但是它里面的就是这个颜色，所以有可能这里边就是有毒的嘛？对，毒药变成这个颜色了，有可能吗？哎，对，有可能是那个毒嘛。咦，你看看他脸，看他脸上有没有变黑？你小心别，哎，脸黑了，脸黑了。他是整张脸一定是蒙在脸上的。对，那就是蒙着布滚下来的。那布怎么留在上面，人下来了呢？布自己又跑回去了呗。
你说这个方式是可以的，那个手绢盖脸上，对吧？对。那胶水用来干嘛的？是不是把这胶水粘在他脸上啊？因为他的脸是个圆的，你看那个。啥意思？就是把那个脸扣他脸上，就是他进来的时候扣在脸上是吧？直接给他这样，就给脸拔罐一样，你知道吗？嘟嘟唇是这么吸出来的。我觉得这个太绕了。咱们这捋一下时间线，所以凶手是在11点25之前，所以他什么时候会醒？也就是11点20、11点半之前。啊，那他为什么6分钟如果没死的话，又没晕的话，他为什么不活不下来呢？裹着。这个地毯，我现在一放松我就会滚，因为被那个毯子裹着。裹着会动不了吗？我觉得我们得这样卷一下试试看，就不用裹那个东西，因为有可能它那块会有痕迹。然后它36应该是醒着的，却不能动。哎，这里是湿的，这是对的吗？啊，哦，我这也有水。那不是，那就有可能是这样的，那就是这个人被绑在里边的时候用强力胶粘着的。哦，所以他动不了。强力胶粘着这个动不了，对。胶水要遇到冰才能融化，才能解开嘛，所以这上面原来应该是有冰的，也就是在这儿，他开始哪怕他醒了不重要，他出不来。声音外面听不见，因为这是隔音的嘛。所以推时间就是强力胶解开那一刻，他滚下来，脸滑到那儿死亡，是这样的，有可能。暂定是这样，对。等一下，那个是怎么碎在那儿？谁能给我解释一下？就是我砰砰砰砰过来砸掉，就这么简单。需要很复杂吗？我把这些设计好，我过来啪砰啪啪啪。可以，没问题。这个碎的形状一定是扔的碎。Yes。那我们再裹一下看看。就来吧，来。这人巨沉。OK， 没关系，来。走。我衣服被选里了。哇，那这个肯定是女生做不到的。对，我们俩肯定排胸了。来，走。好，可以，就在这儿。好。哎，他那个嘴啊，在那个墙上确实是有摩擦的痕迹哈。你看，哎，对哦。哦。现在是怎么回事？现在他被胶粘住，对，然后这里面放了冰块，脸出来，假装头在外面，不是他头肯定在外面啊，头肯定在外面。OK， 那这个手绢在哪儿？哎，我觉得，哎，有没有可能这里掉下来一个什么东西？哎，有可能哎。有没有可能这里掉下来一个什么东西？头肯定在外面啊。冷冻好后，冰块20分钟可完全融化，接触水25分钟左右失去粘性。这个水怎么变黑了？哎，脸黑了。我把这些设计好，我过来啪。我知道了。是提前割的。我是拔热板栓是我拿那个刀片先把脸割破，割破之后捆在里面，然后把这个东西挂在上面，到点了之后啪掉到脸上，这一刻他死，滚下来，滚下来。啊，也行。
逆了个逻辑。逆了个逻辑。哦，好 ，OK， 就是这样。这个才是目前最合理的。我想问一下，他在这里砸碎了，把这个拿过去割，然后再把这个碎片放回到这里，他为什么不把这个全拿走？那个是纯混淆的一个信息，让大家以为是当面冲突，割了退100亿，好做不在场证明。哦，好了，接下来见证奇迹的时刻，来吧，3、2、1。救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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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撞到了。我觉得如果凶手这么细心，他一定有过艺人助理的工作。而且他是为什么要做冰块？因为他9点55分发现有冰块，谁会提前做冰块？一定是自己家艺人爱喝冰的。对，没错，没错，常年做。好 ，OK， 好，锁胸了，继续搜呗。走。外面有人啊！你好。哎，你好。等一下，我见过你。哎，你不是八妹吗？啊，每一季都来了。哦，对。就是这边没人了，你们是过来？我们没事，我们就是随便看看。刚才那个你们这个老板死了，我们过来。老板死了什么？什么？没有，不是。我说我们真的是，我说我们真的是什么？没有，不是老板，老板坏死了。老板真是坏死了，就真的很讨厌，放我们鸽子今天。对啊。哦，那你们，哎，你是今天一直在这里打扫吗？啊，对。哎，那你有看到早上不好意思，稍等一下。听到了，请讲。打印机去哪里了？打印机去哪里了？打印机拉走了呀！你刚刚不是说这打印机坏了吗？我一会儿叫人修。里面还有好多缓存的机密文件没有删干净呢，你赶紧搬回来。你赶紧，千万不能让其他人看到里面的机密资料啊，都是绝密。啊，好，知道了。大声讲秘密。我们不会看的。打印机一般会在哪里啊？打印机是我也要去找一找，但是我现在去不了，因为我有别的事情要做。没事，我们可以帮你做。没错。就是有2个电话要打，你们方便帮我对接一下吗？没问题。一个是给那个编剧对一下剧本诉求，一个是跟合作公司对一下合作的需求。就这2个电话，如果你们能帮我打了，我就太感谢了。电话号码在哪里？电话号码我有，我可以带你们到我的工位去打。可以的，去工位。走，来，走，你带我们去。我也想学吹口哨，怎么吹的？你连口哨都不会吹，哎，你俩聊什么呢？你管我俩聊什么？稍微对一下凶手跟 X 之间的沟通。你们小心点。你管我俩聊什么？尼尔哥呀，你再不好好解释，你这把真危了。哎呦！哎呦，又回来了。好。哎，是不是又要放火了？小声一点。好的。好，小声。这个电话。谁打电话？这个电话。哦。那我先撤了，各位演员，我还要去打扫。好，拜拜，谢谢。157。你好。喂，我是推白影戏公司签约编剧。昨天法务部递交上来的关于剧本，总裁爱上我，但疑系七蘑菇中毒前的幻想中的法律问题报告显示什么？他说李总的台词：5分钟之内我有这个女人的全部信息，会违反民法典第111条。法务部是浪漫过敏啊！请转告法务部的热线，请重新评估。怎么我听不懂啊？他是编剧还是法务啊？他是编剧。法务部2姐在吗？法务部的同事在吗？好冷漠的职场。这就是职场。你们过来的时候不要打扰他们工作。
你是法务吗？对对对，我是法务。编剧他主要是觉得哪个剧本有问题吗？总裁爱上我，但是我们公司没有这个剧本。没有这个剧本。对，我们公司的剧本我都是很清楚的，要不你再去核实一下这个剧本到底叫什么名字？你听。不好意思，我是推法影戏公司签约编剧。昨天法务部递交上来的关于剧本，总裁爱上我，但吃蘑菇中毒前的幻想。总裁爱上我，但疑似吃蘑菇中毒前的幻想。哦，确实是有这么个剧本，你们过来说吧。哎呀，这咬文嚼字的法务部，哎呦我的妈呀！总裁爱上我，但疑似吃蘑菇前的幻想。你们刚刚说的那个确实是我们公司是有这个剧本的，但这个剧本具体是有什么问题呢？就是5分钟之内我要这个女孩全部信息。这句话有问题吗？它这个内容它确实是违反了我们民法典的第111条的。在创意自由的同时呢，我们必须要保证剧本是合法合规的，这也是基于我们对剧本的尊重。对，是的，是的。你们接下来如果有一些法律上的问题，也可以找我，这是我的名片。我这边还有一些事情要忙，我就先撤了。好的，好的，谢谢。我现在要打下一个电话了吧？对对对。OK， 我刚打过了。喂，你好，我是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但具体情况还得看情况短视频有限公司的小李。帮我的泰国老板向你们的公关部成哥带一句话：สวัสดีค่ะพี่เฉินฉันไม่มีอะไรหรอกแค่คิดถึงพี่ค่ะเมื่อไหร่เราจะได้เจอกันอีกทีนะคะ另外请帮我的俄罗斯同事转告经济部潘总监мне позвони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номер телефона 对吧我天哪！俄语法语啊？俄语。你会俄语吗？我听不懂。我也没听懂啊，但就是这个发音，他们能听懂。请问，只有一个萨瓦迪哈，记住了，后面是什么哈啦？再打一遍，再打一遍。等一下，我们先分好一个工，这一遍其实就只需要记2段嘛。那我们一共是6个人，我们3个记泰语，3个记俄语，好吧？不是，我们连1段都记不下来，先记泰语。我们先记泰语。我们得这样，萨瓦迪卡，我记后面那句，公妈安家，然后你再记迪亚因公妈。不是1句2句记不住，一句一句来吧。也行，也行。好，来播。播了，播了。สวัสดีค่ะพี่เฉินพี่สบายดีไหมคะไม่ได้เจอกันนานแล้วฉันไม่มีอะไรหรอก OK， 可以了。สวัสดีค่ะพี่เฉิน啊，萨瓦迪哈，屁陈，陈哥，屁陈，陈哥的意思。你们竟然能听懂？你会泰语啊？你看泰剧是吧？意思。不是，他现在说的是泰式中文还是泰语啊？泰语正儿八经纯泰语。你看他都给你翻译出来了。你们怎么这话都能明白？我真是，我已经掉线了，这什么玩意儿？我只听到咔咔咔嘎嘎嘎。下一句，下一句。ฉันไม่มีอะไรหรอกแค่คิดถึงพี่ค่ะไม่มีการ拦劳好像这一句不是你过得好不好的意思吧？พี่สมัครไม่ดี好，这句我听不懂。他听懂，他记到的。来了哈，没มี真不来了哈，来再来一下。再听一下。OK。สวัสดีค่ะพี่เฉินฉันไม่มีอะไรหรอกแค่คิดถึงพี่ค่ะเมื่อไหร่เราจะได้เจอกันอีกทีนะคะ的贴皮迪卡，对，就这样吧。对，就是这样。还有个俄语呢。还有俄语呢，哈拉少，哈拉少，哈拉少，我也就知道哈拉少。雷霆嘎巴。对。
放一下俄语吧。来吧。 Мне позвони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Позвоните. Мне Позвоните. Мне позвоните. Номер телефона. Номер телефона. 你们好厉害，我一个都听不到。 2003 电话 8 8 4 9 还有 shift 呢 ，shift， 对吧 ？shift， 对吧 ？shit 嘞 ，shit 嘞，对啊 ，shit 嘞，什么玩意？shit 嘞，我听到这个，你可以再听。你听，2 6 8 8 4 9 借得起，借得起，借得起。啊，没了，没了，没了，OK， 来吧，来吧。走。陈哥在吗？谁找陈哥啊？在这边，在这儿，外边喊呢。 ？Let's go。陈哥，这儿，我们在这儿，在里面。你好。有什么事情吗？哦，我们要传达一些会议内容。会议内容。萨瓦迪哈，提前。等一下，是谁要找我？我要找你。不是。是那个合作公司的老板。是那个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但具体什么情况还得看情况的小李。没错。那你说吧。萨瓦迪哈，提前，พี่ทราบไหมคะไม่มีโจโกลามแล้วเช็คมีคะละแล้วเทแล้วพี่คะโมมาแล้วเจ็ดพีอาทิตย์พีดิคะ。听明白了吧？我有点听不懂。那绝对是你的问题，我们这个很标准的。那你听不懂泰语？对，我们复述的是没有问题的。语感对了。大概听懂了，中文意思是亲爱的陈哥，我想你了。其实没什么事，就是想问你什么时候有时间再见一面。哦，好浪漫哦。他是谁啊？他是你管人家，差不多了。 OK， 那我们找另外一个，他是成哥，还有一个那个什么姐呢？潘姐，潘总监，他应该在地下车库，你们可以去看一下。哦，拜拜，拜拜，萨瓦迪卡。哦，这有辆车，应该就是这个，这肯定是老板的车。先找潘总监。潘总监，谁在说话？这儿，我在说话。您是潘总监吗？找我有什么事儿吗？有事儿，有一个信息想传达给你，你的一位俄罗斯朋友。哎，那个刚刚那个俄文的，你来。你来吧。你来呀，你这个没用的东西。Mine Baspanije， 我请 Baroska， 请你。然后 Meme Telefona， 2 0 0 3 4 8 2 shift 8。稍等一下，这后面是一串数字。对。我知道了，这是让我打个电话是吧？对，我会给他打电话的。好的。我们要再找到那个女孩。那走吧，先看看车。车钥匙不也在这儿吗？咱们直接走吧。去哪儿？开车走了。找到你们了。来了。来了。我的电话打了吗？打完了。感谢姐妹，这个就是真心换真心。这什么东西？你们想要的那个打印机在哪儿？在这里，废弃的这个物品堆放处。你们也知道这里面有一些机密文件，我们不会看的。感谢，helps a lot。行，我再去忙了。好的，谢谢。打印机。来拼吧。外面
都假都不可开交在线支付，4月22号送的。哦，所以他是刚买的这个毒药。几点？没有时间。对不对？哎，但是有电话。哎，可以打一下。对，这个留着吧，上去打电话。又要打电话了。哎，怎么感觉那么重啊？哦。AI 声音合成器输入文字后可随机生成人声，进行播放。这是吧？这是吧？有个录音。只要你那里掌握的秘密够劲爆，就一定能签约成功，能被你拿捏一辈子。所以那个信息是假的。本艺导演，你让我准备的合同已经放到办公室了。啊？凶手弄的，是 AI 合成的，凶手用 AI 合成的。我觉得有可能是不想给他听出是哪个男生的声音啊。也有可能，但是就是变声。对，变声，然后把他骗到了那个。这里有打印记录。4月22日9点45分，从这个打印机里打印了一份文件。这个能不能知道每个人的什么身份？可以进入打印机的历史缓存。滑动至第2页，选择 U 盘那个，哎，选择 U 盘这个储存设备。这个呢？夺命。点这个，你点这个。哦，他打了痴心鬼、胆小鬼、花心鬼、画皮鬼、内鬼、昌鬼。这个没有夺命鬼。现在是这样，胆小鬼、花心鬼、画皮鬼、内鬼、昌鬼，这5个我们都见过，只有痴心鬼这个纸我们没见过。为什么？没有夺命鬼哦！咋了？什么？原本的图像是痴心鬼、胆小鬼、花心鬼、画皮鬼、内鬼和昌鬼。其实它这里会显示张数是6。然后他这个45分钟打的是1张，夺命鬼是单独的打的。还有什么东西？垃圾包里漏东西了吗？我们？哎，这是什么？不是这什么？只有痴心鬼这个纸我们没见过。哎，哦，这你们刚刚没看到吗？没有，这么大，刚有可能是这样拿出来的，就没看到。那这一堆不是我啊，不是我啊。这一堆是那个痴心鬼。痴心鬼。痴心鬼所以他是在办公室扔的，他去过办公室。有人用夺命鬼的这个词条换了痴心鬼的。对，而且是在办公区，他去过办公室。等一下，这个人是凶手，对不对？我们现在可以承认这一点，就是换这个东西的是凶手。换这个应该是，我觉得。为什么你们觉得换这个的是凶手啊？那谁换？老板工作人员啊。他为什么要干这件事情？他们得知这个痴心鬼就是就是真正害死他朋友那个人啊，就把他改成了夺命鬼。你哪里的线索推出来这个？因为他那个文上面不是写了嘛，所以我知道其中有一个人是真正害死了他朋友。你现在说的是整个事件当中还存在一个别的外援，我觉得可以有这个逻辑，为什么不能有？这个其实是合理的。我们看一下这个，其实跟那个名字有关。什么东西？啥玩意儿？这是一个？就是每一个鬼他的那个故事。胆小鬼今天听说了一个胆小鬼的故事，在危险时刻，他选择逃离，让朋友承受了一切的灾难。我觉得是他哎。我觉得契合我听着还挺契合我。你其实也算啊。为什么？我给你打电话叫你过来救我，你也不来啊。我们都是感情中的胆小鬼。什么鬼？胆小鬼。还有一个昌鬼。退役有一个昌鬼，每逢危难，他总能全身而退。他只站在安全的地方，静静地看着朋友因为信任他而踏入险境。你呀，从那天起，他总感觉背后有人。是你吗？
花心鬼，推艺有一个花心鬼，他说爱你时眼里有光，声音温柔。有人信了，有人哭了，有人疯了。痴心鬼，听闻推艺有一个痴心鬼，他深爱着一个人，他为那个人铺好所有的路，斩断所有可能的退路，温柔地说：“别害怕，我会一直陪着你。”他害怕那人逃离，他的房门总会半夜打开，空气里隐约有熟悉的气息，才能让他安心。就是他们，痴心鬼，就是你。你不会因此远离我吧？开玩笑，开玩笑。画皮鬼，传言有一个画皮鬼，他身披假面哄骗对手，一步这是我，这是我。内鬼，听闻有一个可怕内鬼，这不用说了，这 X 是他吧？对，就是他嘛。哎，那前面那3个是谁呀？前面3个其实都挺相似。哎，我想问你一个问题，你后来真的爱上他了吗？你现在老问一些无关紧要，因为我想知道他是不是痴心鬼啊？因为有可能他是为了报复我。哦，那他对你就是痴心。哦。不，我觉得要痴心，因为他更痴心啊。很明示的痴心。你喜欢上他没有？我没有，我其实没有什么太喜欢。开心了。其实，那你心里的人是谁？因为我后来又谈过一些恋爱吧。啊，这个我确实没有告诉你。他背着你。不是，因为我觉得这没必要告诉你，因为我们两个的事情是我们两个的事情嘛。但是确实我承认，行，你们的伦理道德一会儿咱们谈，伦理梗一会儿谈。你现在说的是整个事件当中还存在一个别的外援，有人用夺命鬼的这个词条换了痴心鬼的，一定是老板知道了哪个是害人的，他把这个夺命鬼替换掉了痴心鬼。所以他认定是痴心鬼杀的人。对。反正这个夺命鬼，你只要确定夺命鬼换的是痴心鬼，是吧？当然。看我们4个人当中谁是最是痴心鬼呢？只有他，然后这就锁了，不可能。锁了，就是他。那投吧。锁了 ，OK。你要这样是我都不服，我跟你说，你这我都不服。对啊，这怎么可能？我都不服。哎，车里就一个本是吗？我还有一本这个。这是啥？隔壁厂区爆炸记录。这是什么东西？我没看明白。隔壁厂区爆炸目击记录：2025年2月26日晚，隔壁推田食品厂发生爆炸。按照老板推百亿要求前往隔壁巡逻调查，从工厂内搬出7具尸体，经身份确认为推田食品厂老板谭前以及6个员工。外包电工宁灯泡24岁，实为推田食品厂幕后老板。工厂焊工白汉子25岁，因为进厂年龄限制伪造年龄，真实年龄为38岁。水泥工贺泥巴23岁，毕业于推市大学商学院，还是推和彩地下庄稼。打包员8分堂20岁，网红主播全堂的妹妹。食堂大厨金汤勺20岁，保安柯安看22岁。这个厂子的除了大厨和保安，其他人的身份看起来都不简单。清理现场工作人员持续了第2天凌晨，确认现场再无他人员，无人生还。不错的场地，废弃后可以改成片场。场地被炸毁了。哦，有可能是什么呢？今天我们所在的这个厂区就是爆炸那个地方。哦，这还有啥呀？上去我们细捋，把这几个拿着。哎，看到你，我觉得变帅了好多。在我心目中，他一直都非常的帅。OK， 我把你放心里，你把我放鞋底。OK， 就要开始锁胸。OK 啊，坐下真舒服。真爷们真舒服。是不是给外卖小哥要打个电话？哦，对哦。对。你要问他啥呢？问他几点？对，几点那个送到的外卖？的外卖。188。喂，你好。哎，你好。喂，你好，这里是网店，啥都卖，不管你买啥，我都能给你配送上门。请问有什么需求呢？听说你是消费者。
我今天下单了一个尊嘟假嘟和不可开胶，然后我一直没有收到这个东西，我想问一下你们几点送到哪里去了？你们怎么又打电话过来问了？今天是第3波给我打电话的了。有人打电话问过。上午有人打电话来买，然后又有人打电话来问药性，是不是致死毒药？我说这个药见血封喉。现在你们又打电话给我，不是前2波是谁打的呀？有可能是别人冒领了我的外卖。这个涉及到我们用户的隐私，我不能告诉你。但是如果你们要使用尊嘟假嘟的话，要注意这个毒药见血封喉会立马致人死亡。但是呢，这种毒需要密封保存，接触空气3小时后就会变黑。OK， 好的。还有别的吗？哦，好，拜拜。他说啊，有人打电话买，然后还有一个人打电话来问是不是致死的毒药。我们是第3波问是谁卖的。那我无需知道第2波是谁，因为第2波那个人肯定不是凶手。不，我觉得应该有点关系，有可能是凶手自己，他确认一下会不会透露他的信息。对，透露他信息，发现人家不给说 ，OK， 放心。杀手都会返回作案的现场。哦，也，并且反复确认自己的作案工具是吧？会不会是老板买了想杀人，然后被这个凶手发现了，知道他要反杀他？对，然后他就问这个药是怎么用的？我觉得说实话不太可能。为什么不可能啊？你想，就比如说今天的那个杀人逻辑的那整个东西，你首先得知道你要怎么杀这个人，你才会去买这2样东西，对不对？这个手法，老板和要反杀他的人绝对不会互相串这个气儿的。你很难想象这2个人能想到同样一模一样的方法去杀这个人，要买到同样的这种东西。那就是第2个电话的意义是什么呢？第一个买，第2个问，就是打探消息。那个一直打探八卦的那个人，电脑，早日退休。刚才那个小号是谁？找你聊了什么？早日退休是谁？电脑上面有打探消息的聊天记录啊，那个小号。就是他那个号上面是有。出现了，这个人就是有可能这个人是小号，就这俩是同一个人。我觉得不会是小号本人。这个和那个打电话外卖那个是方法是一模一样的，而且我们看到那个身份角色卡是有变动的，那就可能是这个早日下班，早日下班，退休。对。早日退休，脑子已经进入到下班状态了，已经。那就可能是那个早日退休，知道了前面这个人要去看角色卡，然后就提前去了一步，把这个角色卡给换掉了。哎，我们这样，我们这个人叫小号对吧？我们这个人叫打听者，好不好？好。就是小号有一个打听者，对不对？对。还有一个奇怪的就是，我们刚刚这个外卖单，有人买药也有个打听者。刚刚有人打电话来买，然后又有人打电话来问。我觉得这2个应该是一个人，我觉得打听者应该是同一个人。打听者的 ID 叫早日退休是吧？那我们现在就不要用早日退休，就叫他打听者。好，好，这2个捋清楚了，你继续。就是我觉得，那么。对，对，
他说早日退休有可能，这是第二个就叫他打听者。打听者是有可能是调换那个牌子的人，打听者一定是调换牌子的人。对，所以是打听者知道了小号，他去打听小号干嘛了？对。然后呢，他去换了这个。他就在小号去行动之前把这个牌子给换了。我能这样比喻啊，用人来比喻，比如说，那个八以为我杀了他朋友嘛，所以我是那个小号的人，我在那个公司里面说，哎，老板怎么样，然后八一直在打听我的消息，因为他知道我杀了他的朋友，对，是吧？对，所以他知道我在打听老板这件事情之后，他去办公室把属于我的那个鬼换成了夺命鬼。对，他想要干嘛呢？他想让你想让你去杀人，就他提前把你的那个换成了那个夺命者之后呢，啊，你去办公室一看，哎，我怎么是个夺命者？而且上面还写着。不过其中那个害死了朋友的人倒是被我死死拿捏住了。对你就有完全的动机去马上杀人了，等于说这个事儿是借刀杀人。对的。去老板办公室，他提前不是说你啊，不是，我知道他知道这件事情吗？你不知道，举个例子。我想请问，他到底是想杀老板，还是想替自己的朋友报仇？可能就一箭双雕了嘛。刚好咱们里边你之前误杀过我的朋友，我把你们两个全都一次性给。让你把他给杀了，所以呢，他就让恨的人先杀了老板，最后我伏法进去。又让老板死，又让自己的杀了自己朋友的人死，那简直一箭双雕。他好像那种下围棋的。那么现在证明，如果是这个打听者只是促成小号去杀老板这件事情，那么这个打听者是不是现在可以站出来告诉我们？不是，这两个凶手啊，可能是。这个凶手的逻辑是，动手的那个人是凶手，还是说直接致死的人是凶手？我有个问题，说如果是按照这个逻辑来想的话，万一我找了个很蠢的人，我得不得教你这件事儿？那么就是有一个人教了这个人怎么去杀的这个人。如果我教你了，我还不算杀人犯吗？凭什么直接致死的那个算杀人犯？我觉得你们这个逻辑太苍白了。如果你要认定场上有两个人的话，不可能说找到致死人才是凶手，一定是两个人。这是法律问题，也是道德问题。教唆杀人怎么就不是杀人呢？哎，好侦探。你为什么那么关心连带责任啊？难道你就是那个教的人？我告诉你为什么我这么关心这件事情，因为刚才他说这个教唆者不需要负任何责任，这句话令我很不满。这是法律问题，也是道德问题。是，我觉得他在保教唆。我很不满意这个观点，所以我才一直在坚持这个点。法律问题，那我咨询一下，指使别人杀人算不算凶手？用不用负法律责任嘛？没错，没错。哎，你好，乐姐吗？对，我是，有什么事吗？哎，乐姐，我想咨询你一个法律常识哈。是这样的，比如说呢，我有个朋友他想杀人，但是他自己不动手，教唆了别人，这样去成功把那个人杀了，我要一起那个进去吗？在这种情况下，你们俩都属于是故意杀人。你通过引导和欺骗，使你的朋友产生了犯意，并且实施了犯罪行为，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你是教唆犯，你的朋友是正犯。哦，有分正犯和教唆犯是吧？嗯，没错。哦，好的好的，那谢谢，拜拜。好，拜拜。两个人都算杀人犯，双凶啊。太难了，那这怎么投啊？ OK， 我来说一下这个打听者为什么要让小号去杀？他是随机挑选的还是？
我觉得他应该是不知道是谁。你看那个对话记录没有？不是打听者啊，你先说，你先说。哎，你先说，你先说。你给我秀你肌肉在这。你先说，你先说，你先说。哦，怎么这也能抖包袱？不是，所以他一直，你说这样，你说我捶你。我说的逻辑就是，如果他知道这个小号是谁的话，那他去问那个人说，哎，刚才你跟小号打听了什么东西？他怎么可能知道他是谁呢？今天的事情一切的起因绝对是9点半。小号，这整个事情的发起就是在9点半。他9点半突然看到有一个人在打听老板的事儿，哎，觉得来点兴趣，因为他最近他对杀老板很感兴趣，所以一看说，哎，对，居然有别人打听他，好，那我问问他打听他是什么。这教唆者是想杀老板的，这是个既定事实吧？他如果不想杀老板，他干嘛呢？今天，对吧？打听者要杀老板，对啊，那就存在一个问题了，打听者从始至终就跟老板有仇。对，就是这个逻辑。按你的逻辑，他不可能听到小号在问那个打听老板几点上班的时候，他就对这个老板产生了杀机。他是早对老板有不服了。对，所以我想说，谁有人物关系时，我早就想杀老板。所有的故事线里，没有人跟导演有仇这件事吧？是的，所以我们就不能去判定打听者是提前，我今天就是想杀他，然后有人突然问到这个老板时间，我就觉得哦，他肯定要杀他，所以我要利用他，他怎么能预判这个人要杀他呢？但还有个问题，我们都是演员，我们想上这个导演的戏啊。对呀，他不是老板，他是我们的导演啊。打听者一定知道前一个小号是谁。他必须得知道这个小号是谁之后，他才能把那个夺命牌准确的换成了那个小号的那个牌子，才能让小号知道哦，我原来被赋予了夺命牌，我一定要杀掉这个老板。所以也就意味着这个人一定知道痴心鬼是谁呗？不，是，不，我告诉你，哎，你看啊，这个打听者，慢慢说，不着急，我们听。打听者知道了小号要去办公室之后，他想让小号以为老板知道他杀了人，所以想借小号的手把老板除掉。所以老板桌子上那张纸本来写的，他想把谁安排成什么样的身份。打听者先去了办公室，他就已经看到了，所以他把他拿黑水给他盖住了。对啊，所以这个小号去看到这个东西之后，他就知道哦，老板知道我杀人了。妈呀！本来就是这样嘛。他就是要这个小号去看的时候心里有鬼。是的，是这个道理。那个打听者进来，只是把墨拖在那个分配的名单上面，他只做了这一件事情，然后把自己打印好的那张夺命鬼的纸换到了他已知的那个文件夹里面放好。没错。那我们再确定一下，打听者和这个小号之间的关系，它是随机的，并没有人物关系。不，我觉得一定是这俩人有人物关系的。前提是他一定要知道这个小号是杀过人的，因为你要知道这个人杀过人，同时你有理由恨这个人，这么一缩，只可能存在他教唆我和你教唆他这两组关系。后面我越开越飒爽，结果突然冲出来一个人，砰一下就把我的这个朋友给骗过去了，搞绿弹，没想到他从那个山上不小心滚下来。我撞的是你的朋友，对。然后他呢，朋友被他给误杀了。打起来了，是我朋友和那个我要去下的那个人，他们俩掉下去了。没错。我觉得八面玲珑在我这儿是可以排除嫌疑的。为何？因为他的朋友的死亡跟其他的3位没有任何关系。我这么说，就是你们3个如果不是今天听到八面玲珑他自己说的故事，你们根本就不知道他杀了人。他是催债的人发短信给他说，你的朋友因为你啊掉下了悬崖，你们3个人怎么会知道他杀了人？
他们两个跟你的联系之密切，完全有可能，他们所对朋友做的事儿你是知道的，一个是你闺蜜，一个是你男朋友啊，你怎么可能不知道？反而是他的事儿跟你们3个人没有任何关系。我真不知道，一个是我跟他已经分手了，我跟他也已经决裂了。就算是要教唆他杀人，也是因为他挑拨了我跟我男朋友关系，这是我的动机。我不会因为他杀了他朋友什么的。你的意思是这2个人跟你关系都不好了？对，那这个是更成立了。还有一个前提，因为这个老板知道这个人的小秘密，知道这个人杀人，所以随意拿捏这个人。他的被随意拿捏的几率更大一点。我被随意拿捏，因为你跟老板的直接关系会更多。我怎么跟老板有直接关系？因为你跟老板合作很多次，你是他青睐的女演员。我是他钦点的女演员，我跟老板没有合作过，老板只是钦点我经常合作的是他。不是经常，我只拍过1次。就这2个字，钦点。老板钦点你，是不是得跟你签合同？对啊，对啊。他既然钦点你了，一定是跟你有聊过。没有跟我聊过。那怎么钦点你？我某一天收到老板说很属意我要演这个女主角的角色，所以我今天来到了这里。所以在这个过程中，他给你递了合同啊。我还没有确定是那个女一呢，我们还要参加训练营呢。他说你来参加这个训练营，给你开后门。不是给我开后门，我想选你做女主角，然后你要必须参加我这个训练营，通过我这个我就可以来了。但是我没有见过他。你们2个是不是也有关系？不是，但他杀人的事儿他们俩是不知道的，只有你们俩知道。我们俩怎么知道啊？你也知道他换人了吗？我不知道他换人了，因为我去找他之前我不认识他是谁，你明白吗？所以他来错一个人，我不知道来的不是他。哦，那明显了。谁啊？他呀，只有他们俩是熟知对方是有这些事儿的。啊，那就按照你那么推，教唆者放在他身上。对，比如说我要教唆宁缺毋滥，对吧？他害得我跟我男朋友分手啊，我知道他杀过谁啊？我怎么知道啊？他的杀人的那一趴事情跟我杀人的那趴事情有什么关系？那我再给你个思路，如果是八面玲珑，比如说他当年去调查他朋友下山为什么会死，调查发现是我杀死了他朋友，车撞死的，他是不是有理由来教唆我？他知道我是那个小号，然后同时我害死了他朋友，可以拿捏住我，这样推是不是更合理？我是不可能知道任何别的3个人有这个杀人的情况的。哦，你的意思是他是教唆者教唆你？对。但绝对不可能，因为我不希望这件事情被任何人知道，所以我当时那个催债的人跟我讲说，你的朋友他掉到了悬崖下之后，我就再也没有提到这件事情。我们有一个点一直没有列入线索的里面去判，11点36死亡是确定的吧？确定。然后有一个时间是25分钟是胶水脱胶。胶水，还有一个20分钟是冰块融化，对吧？对，它这个时间线应该捋。11点36，它致死原因是那一块布啪掉到脸上伤口上，贴合瞬间死亡。那其实就是那块布掉下来的那一瞬间，那就是冰的时间，是冰融化的瞬间。那是不是其实就是这个时间往前倒20分钟？是的，其实是冰块被放置的时间。11点16分。16分。冰块，凶手一定是在放冰块的过程当中，他一定是在仓库里面的。是的。那11点16分钟的时候，谁有这个时间线？没有，我们都没有证明啊。这个就是点在这儿。这3个人完全是自由的时间，这25分钟里面只有金有完全的不在场，而且有人可以证明，那个电脑上有那个证明。11点14分，那个保洁员。他是看见金在单间里面厕所里面有人，我想说的点是这个东西太巧合了，它太像教唆者的行为了。他完全知道凶手会在这个时间里面可以去行凶，他就把自己放在一个完全不在场证明的时间。
我来说一下这个，我觉得这个就是很明显证明我当时不在现场。没错。你可以证明我现在只有可能是那个打听者的嫌疑，对吧？我绝对不是凶手。OK， 这个我认。好，那从这3个里，直接从我定我是打听者，你觉得我会教唆谁呢？你可以教唆很多人啊。我怎么知道别人杀过人呢？所以只有这个教唆者是知道我的朋友死在了你们谁手里。是的。咱先说把教唆者放到他身上的话，我们这样来推一推，好吧？好的。他那天回家发现门被踹开了，然后或者小区的监控，因为他的那个朋友是在他在的那个情况下一起被推下山的。他知道他要去找他，对啊，所以他躲了，喊他朋友来。然后他朋友死了。啊不，我不知道是他朋友，因为我不知道是他，其实。所以你当不了教唆者嘛？所以我觉得就你们2个的话，他肯定是教唆者嘛。你把他当做教唆者去推，他可以知道他恨他是因为他杀了他朋友，他同时有恨他的理由和知道他杀了人。OK， 好，明白了。还有一个是施行者是被换的吧？对。施行者那个意思是啥？假设他是痴心鬼，谁会是教唆者呢？你是他的助理，这是学校所有人都知道。是。更昭然若揭的痴心鬼，对不对？是。他我觉得有可能是痴心鬼，因为他很爱你，只不过你们2个是都不交流。投票吧。投谁呀？本案投票规则升级，玩家需分别填写教唆者和动手者的组合票型，两者均正确，视为投票成功。今天的真凶人选有2个，宁应该是教唆者，柯呢应该是杀人者。宁想通过借刀杀人，为自己的朋友复仇，然后柯呢是以为追百亿知道了他杀人的事儿，所以要杀人灭口。我觉得宁缺毋滥是凶手，科班出身，是他的教唆犯。这2个人是我觉得杀害被害人的真实凶手。今天呢也是一头雾水，所以呢，我最后的投票是。我投的真凶人选是。我今天要投的是金作为教唆杀人犯，宁作为直接杀人犯。藏在微信里的同场旅行，硬核低价藏不住。接下来进入同场旅行真相揭秘时刻。在今天的案件中，嫌疑人有八面玲珑、金字招牌、科班出身、宁缺毋滥。经过大家的推理，我们总共有3种票型。3种票型，第3种是谁啊？完了，哪里有3种？哦，3种票型涉及到3个人，3个人组成了3个组合。组合1是宁缺毋滥，科班出身，宁科。组合2是科班出身，宁缺毋滥，柯宁。啊？那怎么样？反正你俩都有人选杀手。对。组合3是教唆的人是金字招牌，动手的人是宁缺毋滥，金宁。在这3种组合当中，有一种组合获得了3票。哎呀，赢面大了。哦，首先公布1票的组合。动手的人是宁缺毋滥，教唆的人是科班出身。这谁投的？这我投的。获得3票的组合。金字招牌，宁缺毋滥。啊？3票。谁投的金宁？我。还有谁？我投了1票金宁。金作为教唆杀人犯，宁作为直接杀人犯。
我投的真凶人选是宁缺毋滥，然后是金字招牌，一直在怂恿他。宁应该是教唆者，柯呢应该是杀人者。在盘的过程当中，痴心鬼这个人选一直是非常非常纠结的一个人选，宁有可能，柯也有可能，但是呢，老板在写痴心鬼这几个人设的过程当中，他一定是通过知道了这几个人的事件之后，对这个事件有定性，觉得这个人他在这件事上面动机是一个什么样的鬼。而痴心这2个字，其实放在您的原本的人设上面，他确实是一个对于自己的艺人是一个非常痴心的人，但是对于作案的这个方面，柯他的作案动机其实是为了爱而去打的您替掉的那个人，所以说他的作案动机非常称得上痴心2个字。所以站在老板的角度，如果要给一个人冠为痴心鬼3个字，他一定是按照动机来讲的。所以说我觉得痴心鬼会更加符合科班出身，而不是宁缺毋滥。所以说我选的真凶是科班出身，他的教唆者我选了宁缺毋滥。教唆者是金，行凶者是我自己。接下来公布大家是否锁凶成功了呢？本次案件锁凶失败，纯凶。你看他嘴角啊，都压不下去啊！真的假的？还演，真无语。要教唆。是你俩呀？他俩。你俩啊？你俩？他俩？就他俩。快说，快说！真正的凶手是教唆者，是宁缺毋滥。动手的人是我。科班出身。我为啥？这个鱼。爱你是孤单的心事。我们的逻辑是对的，其实是2队组合的问题。哎呀，2打，哇，这把赢的真的好爽！哇，哈哈哈哈！这局赢的好爽啊！不是你为啥要杀人呢？无语无语。原因在哪？他教唆我的，我是痴心者。他痴心的点在哪？你对我痴心啊？非常。23年的时候我就和他表白了，因为我非常的喜欢他，他也欣然接受了我的告白。之后我们2个就很开心的在一起了。他是我的 love， 你还为我写歌。直到有一天我看到了他的手机，发现了一些聊天记录，看到这些之后我就非常的不开心。他当着我的面，跟别的女人表白，你喜欢上他没有？我没有，我其实没有什么太喜欢他。科班出身，给我送了很多水晶鞋，这是男人的痴心。爱着一个人，在另外一个场合给别人送鞋，这叫痴心，这叫痴心妄想吧？哦，所以你真是为了让他吃醋？啊！我养你赢。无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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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的案件没有 X。错过的关键性证据就是哪里？在宁缺毋滥和科班出身的手机里面，科班出身手机里面显示了他的手机号码，约他去废弃库房见面的人是同一个号码。那个导演的电话是谁打的呢？就是我打的。我约他到那个库房。还有宁缺毋滥的关键性证据也在他的手机上，在他的设置里面显示，他登录的 iCloud 的账号是早日退休。你的手机用户名是？下次手机必查。啊，啥也别说，谁上来先把手机交出来查一遍。他电话。
玩的好好哦。我只是让他产生了杀机，所有的一切后面的执行是他自己去执行的。对，我今天来的时候以为今天的凶手只有我一个人，不知道有他的存在，所以一开始我一直在带节奏。一定是老板知道了哪个是害人的，他把这个夺命鬼替换掉了痴心鬼。我们看一下这个，其实跟那个名字有关，胆小鬼。我觉得契合我听着还挺契合我。还有一个伥鬼，看着朋友因为信任他而踏入险境。我还带着大家就是说那两个有可能是一个人，就这俩是同一个人，因为那个时候我依然不知道有他的存在，直到贺说出打听者是有可能是调换那个牌子的人。他想要干嘛呢？想让你去杀人。等于说这个事儿是借刀杀人，我才知道我被当枪使了。这个凶手的逻辑是，动手的那个人是凶手，还是说直接致死的人是凶手？如果我教你了，我还不算杀人犯吗？凭什么直接致死的那个算杀人犯？我觉得你们这个逻辑太苍白了。教唆杀人怎么就不是杀人呢？哎，好侦探，双凶啊！知道我害死过人的，只有可能是您和金。您今天看起来很不自在。你怎么有点紧张，有点不自在？我感觉你，我真觉得你有点紧张加不自在。好呀。你知道从我这个角度，我能看到他的这边的脸，他这边青筋都暴起。今天听说了一个胆小鬼的故事，在危险时刻，他选择逃离，让朋友承受了一切的灾难。我觉得是他哎。你其实也算啊。为什么？我给你打电话叫你过来救我，你也不来啊。就是他们，痴心鬼。你不会因此远离我吧？就是你。你是他的助理，这是学校所有人都知道。是。更昭然若揭的痴心鬼，对不对？是。我就觉得教唆着是他。你要知道这个人杀过人，同时你有理由恨这个人，这么一缩，只可能存在他教唆我和你教唆他这两组关系。还有一个前提，因为这个老板知道这个人的小秘密，知道这个人杀人，所以随意拿捏这个人。他的被随意拿捏的几率更大一点。你们两个是不是也有关系？不是，但他杀人的事儿他们俩是不知道的，只有你们俩知道。我们俩怎么知道啊？你也知道他换人了吗？我不知道他换人了，因为我去找他之前我不认识他是谁，你明白吗？所以他来错一个人，我不知道来的不是他。哦，那明显了。谁呀？他呀，只有他们俩是熟知对方是有这些事儿的。输得心甘情愿啦，因为我是输给爱情。接下来公布今天的金钥匙，两位凶手科班出身和宁缺毋滥，可以获得一枚金钥匙。好棒哦！就因为他是痴心者，你现在输了都无所谓了，是吗？好。宁缺毋滥，由于使用了翻倍卡。翻倍的卡，指定某些金钥自己的金钥匙。所以宁缺毋滥可以获得2个金钥匙。哇！你今天用卡了？是的。你这么信任我？因为我觉得双修很难，我自己单凶手的我未必有这个胆量，所以今天赢得好爽啊，弟弟！他这把赚翻了，我天哪！不拿，我拿走了。不是，你搬给我吧，我自取啊，自取。今天迪丽热巴也对刘宇宁使用了他的指定低卡。指定低卡，指定某位玩家的人设。我想给刘宇宁立一个言听计从的人设。行，认识这么多年，在他心里，原来他一直想让我当他的助理。好的，以后的工作有着落了，我这一期尽量的来一来。又是，库房钥匙，他是他的伯乐。是他的伯乐，就是你的伯乐，你们俩什么关系？他是我的艺人。超绝不经意的露出了我的一些容貌、美丽。没想到他从那个山上不小心滚下来，摔死了。没事，这个其实你不用任何的自责，人各有各的命，他就是那个命，没办法。搞不好那个厕所它是通的。他说的有道理。
很多爱情都是以朋友的身份在身边待着。这个盒子呢，是我的孤单心事。爱你是孤单的心事。我是他的助理嘛，然后有时候下雨的时候我给他打伞，但是这个时候我也能打一点，这是我跟他一块打过的伞。我也能打一点。他说傻就是傻，好好保护他。哎呀，你们都在这儿啊！哎，护导演。哎，公司的员工都已经下班了，你们调查的怎么样了？到底谁是凶手？他是凶手。任何事情都不能影响我们这个公司项目的进行。是的。所以我们0点的魔鬼训练营还是要如期的进行的。但是这个事情也不能当作没有发生过。等到我们先入营，慢慢的等事情平息了，你再淡淡的退出来。行，我答应你。我们训练营的地点就在隔壁的那个推田食品厂。好。2月底的时候，那里发生了爆炸，厂长死了。现在我们把它给征用了，改造成了我们的魔鬼训练营。那我0点的时候等你们。好的。晚上10点了。你们还可以去公司的楼里面的休息间休息一下。我不喜欢迟到啊，准点来啊，0点。没问题，没问题。走吧。好的。